仙剑我来啦！美女，你长得太漂亮了，不好意思，不敢忽悠。哎，有梦想的年轻人啊，到深圳这里来创业了。好，这样第四瓶了。那你觉得不会喝酒，那就不行了。你喝十杯，我买十瓶。我他妈跟你挂！我不就是为了你？你为了我跟别人喝酒？我每天打着点工，白天卖鞋，晚上卖酒的。现在房租问题是我一个人承担不起。我爱你这么好的条件，我就再找个贷款去。只有10万块钱，你先拿去买衣服。太现实了，我在这儿活得特别的累，我。生活在最底层的，永远都够不着生活在最高层的；生活在最高层的，也永远都不知道生活在最低层是什么样子。来深圳都是寻找梦的，我也一样。是因为这里有梦想，只有待在这里，我们才感觉到浑身的热血都在沸腾。只要我们有梦想，没有什么不可能的。并且我们又爱又恨的城市，干！